收烦恼是足无用一种现象。咱感觉烦恼你也足无用无？有啊，好，咱过去咱就收烦恼呢，那下班倒来拢有对呢，拢伫厝啊，看电视啊，有无？也免讲，也免赶，也免准备资料，也免去参班，也免赶紧要去入班。遐要办道具，遐要办工课，遐要检讨，遐要做场工课，够无用。互我妈妈甲我讲，3加半年，可能3加半年，又搁要去做啥？有够无用。你看，自然大学倒以来，咱感觉讲，咱是足无用的生活，无共款的生活，无共款的生命，为虾米？咱的身份无共款。咱学道以来，咱修道以来，办道以来，咱的身份通过去无共款。那么既然身份无共款，当然生活生命就无共款。咱的思想无共款，咱整个生活的内容、伊的品质无共款。哦，过去咱人啊上下班了，礼拜四啊，咱就好去佚佗，好去叫困，但是即马无共款。学道以来，办道以来，修道以来。有缘来是班是啥物？咱是生活改变，咱是生活改变，咱的生命改变，有即个无共款的生命生活的出发。所以今日整个的烦恼就是无用，就是无用呢。安尼敢好？咱家想看，毋是干咱都无用啊，心灵状态。那我西方不老一菩萨，天堂不老一佛祖，拢道中下凡。规群拢要做道，所有生活拢要打帮做道，要来做弥勒心大道，心灵状态。所以你看，即摆咱所做我偌无用，所有生活偌无用，到处要演化，到处要教化，到处要度化，够无用。为虾米？正是苦头时阵啊。所以祖宗人讲，天上白云飘荡，地上人儿马蹄马。我为了一腔侠骨柔肠，流浪走四方。这段话是过去保镖伊的歌词，但是内面有减去，甲字字啊，柔肠，柔情啊，跟柔肠。讲天上白云，天顶的白云飘动，都无用；天顶的白云都无用，地上的人儿，安尼是落去徛尾啊，有够无用。咱老实讲，伊为了一腔侠骨，为了仁义，侠骨这个人啊，优等这个啥？这个人，流浪行四方啊，四海都有用。所以今日你要看，莫讲咱今日无用，生活过较无用，咱老祖定下无，为着要度化人的子民，要教化人的子民，到处这个回文变化，有够无用。所以今日，咱来讲，咱老师讲的干嘛？所以过去呢，咱老师讲修道文武术啊，求道亲像技术，学道亲像博士，修道亲像技术，办道亲像哲士，成道亲像大师。咱今日修道大师问亲像在家技术嘛，对不对？学道亲像哪？亲像博士，亲像咱领袖博士，哦，我谈得捌。修道亲像技术，有要季节，办道亲像艺术，行侠仗义。修道了后，亲像观音大师迄种的自比。内面呢，拢无简单的物件。所以无用叫做付出。其实整个过程就是付出的，付出我的精神，付出我的体力，付出我的生命，付出我的时间，付出我的心力，付出我的财力，付出我的一切，付出的。那愈无用愈付出，愈用心的人，愈发心的人，愈有愿心的人，愈真心的人，愈诚心的人，伊愈无用。亲像，亲像啥？亲像读册，伊若认真，伊愈无用读册。咱人捌读册的，就拢爱佚佗的。所以今日网络就是讲的付出。
这种的副作用，生命中去，咱的生命中去用着本体投入道体，过去咱个人尔，咱个人家庭、个人的生活、个人的生命、个人的环境，亲像我过去嘛共款啦，拢家己的厝内尔。毋过咱修到办道了后，开始用着本体，参加道场的班，参加道场的教育，参加道场的道务工作。甚至去到别个所在去学习，要用着本体，把咱的心投入道体，这个就无用。为什么？这个辛苦是功夫啦，这个功夫呢，自修到办道了后，这个功夫，你看电文书，那讲电话记落就定。为什么？这个辛苦是天要用，道要用的，这个功夫，咱嘛同款，今日道场需要咱嘛是在范围、在时间的范围之内，咱嘛是爱搞的。为什么？爱有道场付出，有兄弟姊妹的付出，嘛是爱为自己来付出。所以咱真拢讲啊，我的心属于道场。当然有讲过，这个生命是天生，这个生命是地理的，是天互咱的是道场，咱养。既然若是安尼，我的心属于道场。其实，毋是完全家己的。过去无修到办道，可能家己的。毋过自修到办道了后，咱的身躯就属于道场，就属于咱的姊妹，就属于上天的。反正这个身躯要方便。那么，佫较无用，其实拢是梦中偷来，万工课做做的，较无用，人去歇困。较无用，人去佚佗，安尼尔，其实嘛是梦中偷闲尔。佫较无用，嘛是安尼，嘛是做互咱的工课，从学校一般做10点钟，嘛是做10点钟，出来我是先做道路，嘛好介济。其实嘛拢梦中偷闲，就是因为梦中偷闲，才是咧无用。咱在无用当中做后天的事业，在用的时阵，要搁来无用上身体的工课，所以进步当中就是哪？都咧无用，叫做梦中偷闲。咱若无梦中偷闲，咱要如何来修到办道？无法度，根本无用。就爱用偷的，像咱就所讲的，毋是真无用，嘛就爱一心一意来办道。毋是说无用哦，嘛爱一心一意来办道。伊讲到这题呢，他讲得很中肯。若是说无用，嘛爱一心一意求空办道。咱大家个人的生活环境、个人的生活、个人的工作都无共款，有人较用，有人较无用。但是无论较用啊较无用，拢是咱一心一意。一心一意，就是讲，我今日我知影我今日修到办道啊，爱一心一意，尽量来挂迄个用的时间，来头迄个用的时间来办道。所以你看，咱就说讲，咱头都无用啦，毋过用着即种的。用这种的话，来甲你鼓励，叫咱来打压。在欢乐中心甘情愿，在无用当中心甘情愿。做爸爸妈妈对后生祖囝够心甘情愿，足甘愿的，足较无用甘愿。若转来啊吼，若足久无转来，转来吼，好无影响。即回2个囡仔拢转来。偌无用呢？咱明明少3工都做无用，本来3工咱搁较少，搁囡仔转来做无用。爱买衫哦，遮煮衫哦，遮创啥？真正，你细汉做爸爸妈妈就知影。毋过心甘情愿，甜蜜的负担。为什么？对爸爸妈妈对后生讲啊，迄种的无用是心甘情愿。迄种叫做啥？心境嘛。但是共款意思啊，希望都较无用嘛，心甘情愿，毋通变了变慢变，有够无用，你想无用啥？咱个心袂啊，感觉真贵。直接我麻烦咯，真正呢，够无用，到底是咧无用啥？所以咱人心甘情愿当中，叫做教养，叫做理，叫做敬业。咱人。因内中有道，因内面，这个念内中有道，这个念内中有理，这念是正。
就要有迄个道念、理念、经验，咱才心甘情愿。你就较心情无简单。真正咱就讲，要欢心在先，尽心在后。爱把欢喜心做头前，尽心在后边。迄叫心境，迄叫精神，迄叫态度。你若无袂到地啊，咱人袂到地，咱人嘛是会走，真正会走。所以，佢透过文当中是咧培养咱人的心境，对事物的看法是啥物，这种态度。所以，咱欢喜心在先，尽心在后。欢喜心在先叫做啥？心若甘，情就愿。啊，若心不甘，安怎？情不愿。安尼艰苦者。细汉吼，我感觉细汉时啊，讲话足歹命。我妈妈若要做工时吼，拢敬啥？拢敬礼拜四啊。哦，我逐摆要去吼，是讲，我拢爱去就对，我妈妈来讲，安尼艰苦者哦，叫你做了无，咱艰苦者无。为啥物？心不甘情不愿，唔爱啊，爱佚佗啊。啊，毋过偏偏就要敬礼拜四啊，我，安尼较侪人就较紧了啊，对不对？所以看，咱人就安怎，心若甘，情就愿。在班目标，唔茫着去充实。咱人都无用，一直办，一直无用，一直心一直往一直做去。我就想要转来，咱来不忘充实。佫较无用，嘛则来看册，来充实自己。因为无咱的心一直往出去，咱都无用，咱的心越往愈动愈放，咱的心愈乱，咱的心静袂落来。但是咱来忙着去充实自己。就较个充实扎实修道的办道的脚步，透过家己看册、看新闻、看老师的话，就较个充实修道办道的脚步就愈扎实，愈扎实嘛。咱的心较个空虚啊，咱的心无道理，咱的心无道，咱的心无理，咱修道脚步就较虚，较虚就袂稳，较虚就袂强，就袂勇，就较个充实。温习修办道的道基啊，有根基有道，即道基若无在，若无用，你来看，修办道过程要行久嘛，行袂久诶。有了入境，有了入境，有了更紧，有了不注意，即个道基修袂倒，是毋是会对？拢无一定，不一定。所以咱要家己自我充实啊，充实道力，咱若法度要学力。无咱诶，咱前所讲诶安怎？喙当三分力，对啦，你枵啦吼，咱若食个饼食一个吼，就感觉倒来。哦，嘛你枵时阵枵无来手往出啊？为啥物？内面空虚啊，腹肚虚啊，腹肚无物件就虚，就无力。所以讲，前所讲诶，喙当三分力，啊，当家做三分力啦。所以咱人愈有看册，愈有听道理，就愈叻。即个身躯爱靠行物件，就较有力诶。咱的心意，咱的心性，若无听道理，就无力，就无力。我无通讲，道学再真理再教育，道学再充实，用心再启发。互我自听即句话了，我从来我做袂记。要真理再教育，要道学再充实。人心在启发，用心在启发，要不断的启发，不断的充实，不断的教育。咱若无教育，无启发，无充实，咱人的心就散去。力健行啊！咱若力就行会久，行会远。人来较力的人吼，你行输伊呢？从报恩，啥人行会赢？你无法行安尼。你看。所以咱若做交流，人安尼行到安尼，行到远，后壁咱后壁安尼落伍一大堆，为啥物？咱的脚无力啊，人咧脚有力健行，所以咱是愿做，咱有力，咱行久，君子以自强不息啊。哦，所以充实拢非常重要。所以最后这段来讲，重于后天环节者，富盈沦落有英气。心理先天性格明代天书等等，
那么无用后天嘛是会使，是可以的。后天都无用，较中的，后天厝好业，厝甲装法足水的，这个辛苦足方便，是可以。但是讲天以先天性了人，明代千秋万古。到底什么较好？是人族较好，还是天族较好？是后天的福气较好，还是先天的人命较好？看家己拿呢，看家己决定呢，看家己理念呢。所以先夫大家讲呢，因从一定讲咱安怎做，家己去选择。有两条路咱去选择。所以我咧建议，但是呢，若讲真正咱达到修办，明代千秋万古，这才是真正修办的意义啊！修办都是生命小的，爸爸妈妈健康好，咱的先生太太健康好，有够好个嘛？咱的兄弟们健康好，咱的建筑师、咱的前面、咱的前辈者健康好，我感觉比较好。互我自学做以来，自进入道场，咱前辈者，我感觉读小这段年，你若无互我，当时转到下啊，兼影人兼王元先生，讲洪生啊，你叫来读下就好啦。互我转就开始讲，我甲咱师傅讲啊，讲读下较好啦，快点学啦，才较紧，较方便，互我嘛知影，互我人去学5分钟尔。5分钟就够了，但是我感觉讲，既然咱的缘伫这个所在，攀头结这个缘，咱来珍惜这个缘。大家听是讲对互我都好，都照顾，都体贴，真对互我都真好爱。无论先天的身体，无论后天的身体也好，家庭也好，先天的好，拢同好。所以是话都是生命的承担。父母对咱偌好，伊细咱养啊。是这个辛苦，但是伊袂当互咱超生死。真正修办都是生命的承担，这个承担是对自己啦。透过修道办道，这是真正对自己的承担，要做来证明啊。为什么？人生一大道就是修办。这句话敢是咱咧讲的，毋是前夫咧讲的。人生一大道，人生最大一条路，就是修道办道。过去圣人先父的菩萨，伊示现互咱看，伊示范互咱看。伊已经行过来，嘛是成就啊。因若无行过，若无成就，就无今仔日的圣佛菩萨。当看着嘛甲拜，嘛甲敬仰。显然比较尊贵，世尊。世间上在尊重这个世尊，伊透过修道办道的过程，伊对家己的生命的承担，互家己成就圣人千佛菩萨。伊把伊的生命示现互咱看，示互咱看，我已经行过啊，嘛成就啊，修到二等呢，毋是等。所以讲，叫做人生一大道是修办。为什么？因所示现的，因所示现的哪生死解脱？因所示现的生死解脱，等于叫做真正的真，什么叫做真正路？生死无解脱，拢是假；生死无解脱，永远是苦。这个辛苦，这个生命无解脱，来到轮回，欢喜嘛是。互咱偌好业，做总统、做王院院长，嘛是苦啊。讲通都无做，讲通无好做呢，方面到两干呢。人生若无解脱，啥物拢是假的；人生若无解脱，都是永远是苦，叫做苦袂了。真正的生死解脱，才是真正的真路。所以上主人讲嘛，毋茫求一世虚名的快乐，不知不觉终结受用。咱人的命是虚的，既然是虚的，迄种的都是都紧就无。有将来就无来，有得命就失去这个命。你看最近的连上的董事长，真正有名，真正有钱，今仔日你要看，迄种的名声嘛无去安尼。不觉
永远受了生死的轮回劫束，会受痛苦啊。那么这个话，咱要讲讲，人生一大道就是修办。那么修办就哪？善的善态。咱自发心修办到以来，都是对家己善的善态。咱拢唔知影。真正对家己善态就是家己啊。自己是贵人，嘛是对的。真正的贵人在哪里？在自己啊。自修、自行、自善不得，特别是真正贵人。所以透过好教上主讲讲，坚持人生为万不之灵，不万修天之路，是为万归万夫无我，机为庆。今仔咱做人是万不之灵，无去互迷失去，知人修法道去条路。亲像一只青梅菇去牛肉一块饭啊，这是过去佛所比喻的。伊讲大海中有一块茶木，在大海中有只青梅的菇，这只青梅的菇100年出水面一竿。那么伊出水面一竿，我这块茶多来叫无掉，你看安尼有庆典有干净无？迄大海遐大呢，一块茶安尼尔。我这只菇搁青梅。100年才出来一届，我当着你来看，安尼就是足辛苦。所以咱今仔日会通做人，知人修到这条路，是足庆幸，真的很庆幸哦，咱大家去珍惜呢，真正家己珍惜。多谢，为什么讲？